你知道吗？其实我才是喜欢你最久的那个，刘文静。我讨厌你，我讨厌这样假惺惺的你。对不起，我请你现在就走，带着教授送给你的耳钉，现在就出去。车靠站了，人群拥挤。 你怎么在这儿？怎么这么巧？你喝酒了？没有。你今天怎么了？ 就是想喝酒而已，刘文静。嗯，你知道吗？其实能跟你做朋友，我已经很幸福了。 在你幸福的时候，绝不打扰你。但我希望你也可以答应我。 在你伤心难过的时候，你一定要记得有我在。你知道吗？其实我才是喜欢你最久的那个。 说出来这么久。